Hello， 大家好，我是 RT， 又到了我们的篮球动画考古时间。这个系列会一年一年的往回考察，如果考察到了大武林时代的黄金时期，可能一年十大就会变成几个月里的十大秘籍。不过这个2015年，咱们的兔子走路居然只有少到可怜的三部作品，这一年可说是由粉红凤梨独霸天下了。那么我们就废话不多说，马上进入正题。首先第一部就是咱们的蓝狮一二集，没错，我们的人类杀手兼武林盟主蓝。他们家的动画版就是从2015年开始写入历史的，而本作的一开场就是一个剑与魔法的世界，人类又是各种站在一起，因此在这世道生存的蓝狮就是传说中的冒险者，什么任务他都接，尤其是对方是个美女的时候，当然也包括了这个找人的任务。就这样，蓝狮带着他的奴隶希尔踏上了人形自走炮的旅程。为了找寻任务目标的蓝狮来到了城镇之中，一开场就把希尔丢到武道学校去收集情报，自己则是跑去旅店，看到美女就跟她切磋武艺，真的是百年难得一见的武痴。结果这个老板娘也不是省油的灯，一个楼术就把蓝狮打倒在地，害咱们蓝狮完全没有切磋武艺的机会。后来还跑到武器店去找人切磋武艺，哦不，应该是寻找情报才对。最后肯定是各种吃瘪，只好找咱们可怜的希尔出气。幸好蓝狮总算是找到情报，原来这些人都被山贼给抓走。于是，在一阵异常火爆的战斗下，蓝狮总算击败山贼王，但是找到了却不是目标，而是村民被抓走的女儿。那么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大家都知道了。蓝狮趁着小龙女被蒙蔽双眼的时候，偷偷的跟她修炼了传说中古墓派的绝学玉女心经，故事也就这么到了尾声。不得不说，蓝狮虽然大部分的时间都在跑剧情，但是那个战斗场面可说是相当优秀，毕竟又是咱们西川贵史操刀的嘛。那么有如此优秀的动画，自然也有优秀的武林秘籍，通通都在这个游戏里面。传说中的《与神幻想》是一款 3D 极强的江湖手游，透过简单易懂的战斗系统，让大家能够马上就上手游戏，而且那个战斗场景也是 3D 制作，有别其他免洗手游的高品质。不得不说，那个妹子们的 3D 建模大概是当今业界还没有人比他们还重本的，而且只要每天解个每日，就可以轻松的将妹子们的好感度刷满，到时候修炼秘藏武学的时候就可以事半功倍。而且修炼秘藏武学的时候还可以各种自定义节奏快慢，还可以360度无死角的观摩自己的动作是否有哪里做得不够精确，导致武学修炼失败，甚至练到一半突然走火入魔，伤及你弟弟的性命。最重要的是，咱们《与神幻想》终于迎来了2周年，除了各种2周年活动关卡与一大堆奖励以外，这次欢庆2周年性感女神直接送给你，现在只要登录游戏就送女神专属配件。没错，现在修炼秘藏武学的时候，你还可以选择你的对手要穿上什么配件，来增加修炼武学时的有趣程度，才不会练到一半无聊而死。最重要的还是妹子们是一个比一个还强大，那个战斗力是一个比一个还厉害，还不赶快点击下载连结下载游戏，并输入我给各位的奖励序号 RT777， 就可以获得丰厚的奖励，再战300万年。而且现在它还支援多平台，不只可以在 LLabs 下载，现在就连 Steam 都能下载啦，真的是走到哪都能练功的那种，武林盟主一统天下指日可待。那么让我们回归正传，接下来是粉红凤梨制作的女仆咖啡厅，改编自司徒 Yuki 的原作漫画。顾名思义，就是男主整天到咖啡厅去光顾，拯救失学已久的失学少女，顺便让指名的女仆帮他掏掏耳朵，整理一下颜面。最后男主肯定是被整理的服服帖帖的，走出咖啡厅的时候可说是帅了几十万倍，回去之后一定要多打10份工来拯救咱们心爱的失学少女。而男主打工的地方还有一个朋友，非常的自以为是，整天觉得自己是万能迷，像这种人肯定是最讨人厌的那种。最后男主终于跟女仆成为神雕侠侣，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第二个故事则是整天将人分等级的男主，却遇到了对大家都一视同仁的女主，而女主还是学生会副会长，女子篮球队队长，可想而知的此人的篮球功力一定超级无敌厉害，内功更是相当的深厚。殊不知后来男主却被女神强迫推销了一片 DVD， 而且还要价3000日元，不便宜啊。结果不看还好，一看不得了，原来那是失传已久的武林绝学吸星大法的武学秘籍，看完瞬间就让男主功力大振。更令人意想不到的是，女主的武功秘籍还不止一本，每天都会推陈出新，就像功夫里的那个乞丐一样，根本就是神一般的存在。有趣的是，女神的搭档居然是被男
男主分等为垃圾的同学，直到最后男主被叫去当他们的摄影师的时候，才惊觉原来自己才是那个小丑兼冤大头，实在是人不可貌相，做人处事的励志小品。本作的人物设计与作画品质都相当优秀，要剧情有剧情，要铺陈有铺陈，不可错过的一部好作品。那么让我们中场休息一下。《御神幻想》是一款真正的篮球斗牛游戏，3D建模相当优秀，妹子们个个都美得冒泡，尤其是在打篮球的时候更是精致。最重要的是它是高清无码的哦，在练功房里练功的时候，还可以任意的调整角度与武学姿势，好好的观察其中的细节，才能够顿悟出更厉害的绝世武功。现在《御神幻想》迎来二周年纪念，欢庆二周年，性感女神直接送给你。现在只要登录游戏，就送女神专属配件，而这个配件就是让我们在练功房的时候能够让女神穿在身上，增添练武乐趣的配件。赶紧点击下载连接下载游戏，并输入我给各位的奖励序号 RT777， 就可以获得丰厚的奖励，与女神行走江湖畅通无阻。现在它还支援多平台，不止 LLabs 可以下载，就连 Steam 都能下载了，一统天下指日可待。再来还是粉红凤梨制作的《转身到游戏世界的我》，全片长达31分钟，可说是业界最长纪录。故事讲述本来跟异性完全绝缘，甚至还是个历史宅的他。没错，这些设定就像在座的我们一样，让我们这些史宅能有更多的代入感。于是被召唤到游戏世界的男主，甚至一来就娶了2位妹子当老婆，完全没有战斗力的主角就这么整天吃软饭的，让6位武功高强的妹子保护，从此踏上追杀魔王的旅程。本作要战斗有战斗，要剧情也有剧情，甚至他还会漩涡鸣人的影分身之术，大家整日想运用的伎俩总算在这里得到了实现。那个战斗场面已经不能用异常火爆来形容了，这大概是陈美作为监督画风最富有、最符合一般大众的一次了，不可多得的好作品。可惜的就是他没有下一集。接下来是兔子走路，硕国仅存的三剑客之一，国王的救命恩人。这次的监督不是雷火剑，故事讲述有一群刺客想要刺杀国王，殊不知却被主角给阻止了。结果马车里面的还不是国王，而是传说中的蕾艾娜公主。就这样，王主为了报恩，便让主角得到了意想不到的女仆款待，真的是朝闻道夕死可以的那种。最有趣的是，最后公主也爱上了主角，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战斗场面基本上不算差，整体画面更是几乎没崩。而这个监督 UK 兄可是隐藏版的高手，高手高高手，他就是当年风靡一时的圣痕炼金术士跟魔努密剑铁的监督，堪称表番界的卖肉翘楚。因此，接下来这部《玛利亚的侍奉》同样也是 UK 兄监督，改编自株式会社虎之穴发行的一部漫画。嘿，对，台北那个首间海外直营店虎之穴就是他们的。而这部从头就直接跟你切磋武艺，没在开玩笑的。从主角的第一人称视角带入女仆玛利亚是如何帮主人检查身体是否无恙，能否快速的进入习武的状态，并替主人消除一天工作下来身体的疲劳。最厉害的是，玛利亚可是当过兵的，那个轻枪开始，轻枪蹲下，转枪面向左取下弹夹，转枪面向右拉拉柄将枪机固定在后，关保险将枪斜举左胸前，检查钥匙内有无子弹，误送上枪机，开保险激发，拉拉柄两次激发再激发，盖上防尘盖起立，真的是每个动作都相当到位。再加上我个人非常喜欢的吊带袜，全场可说是没有一段是无聊的。这部真的是非常好用的一部作品，深得我心。接下来又是粉红凤梨制作的《圣雅里曼日记》，故事讲述又一个在表姐家暂住的主角。没错，咱们里世界肯定男女比例严重失衡，才会整天有男主借住在表姐堂姐吴血缘的姐姐家里。而本作的故事也是简单粗暴，就是整天看男主在家跟2位姐姐修炼武功，最后成为武林盟主，一统江湖的故事。比较可惜的是，人物设计上的作画不是那么的优秀，战斗场面也是勉强够用而已。再来还是粉红凤梨制作了《家里蹲的废物 with Thunder Fire Show》。没错，这部又是咱们粉红凤梨请来传说中的巨剑制作。故事讲述男主某天走在路上，看到被搭讪非常困扰的女主，便假装女主的男朋友拯救了她。后来女主就提出了不情之请，要男主就这样一直假扮她的男友。像这样天上会掉礼物下来，也就只有里世界能发生了。在这世界居住的居民肯定整天被礼物砸到，实在是相当的困扰。就这样，两人开始玩起了恋爱游戏的扮家家酒。后来两人就这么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可喜可贺。本作是由许多小故事集合而成的作品，总共
两集，四个故事，该有的都有了。那是兔子走路制作的武林道，为大家耳熟能详的上德 Fire Show。 故事讲述有那么一群学生遇到突发状况，漂流到了武林道。这座岛上有一个可怕的病毒，感染的人只要一天不跟肥宅主角练功，就会全身静脉爆裂而亡。改编自兔子走路自家的游戏，一贯的他们家的游戏风格就是一位船长配上无数个骁勇善战的水手，什么各地罗杰还是什么海王的，根本就不是他们的对手。他们家的游戏就是多个愿望一次满足，相当好用的一部作品。那是粉红凤梨制作的逆转魔女裁判，故事讲述转学到奇怪学校的主角非常的可怜，都没有朋友，幸好有传说中的粉红切开来都是黑的，主动关怀咱们的主角，不然他可能要郁闷致死了。而学校里还有另一个战力超群的学姐，由于咱们的男主非常想跟他讨教武学的造诣，究竟该怎么锻炼才能够锻炼出如此凶狠的体态，便整天偷偷跟着学姐，不料却被学姐发现，就这么将他迷昏，还以为他是猎巫小组派来的，开始对他举行魔女审判。而那个粉切黑就是男主的辩护律师。总之这些都是用来推行故事的套路，让众人一同切磋武艺，造福武林才是本作真正的重点。有趣的是，粉切黑其实是学校里著名的武痴，被他打死的菜逼吧不知道有多少个，别有一番风味的一部作品。最后就是兔子走路制作了比女士优等生 with Sound Fire Show。 故事讲述男主对女主表白，殊不知女主竟是这间学校最强的刀狂剑痴，整天在图书馆里跟江湖人士切磋武艺修炼武功，就连传说中的独孤九剑也都不是他的对手，可说是打遍天下无敌手。最后就连主角也被刀狂剑痴吸收，整天帮他记录武学秘籍，以流传后世，让人人都有功练，完全就是诺贝尔武学奖的唯一颁奖人。那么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如果觉得李帆还不够打的话，就来玩这款与神幻想让我耳目一新的闪迪剑魔。那个妹子真的是一个比一个还美，尤其是这个奥利拉娜更是大的不像话，不过我喜欢。我这个人很简单，只要够大我就按赞。目前真的是没有 3D 下的比他们更重本的斗牛游戏了，还在等什么？赶紧点击连结下载游戏，欢庆二周年性感女神直接送给你。现在只要登录游戏就送女神专属配件，再输入我给各位的奖励序号 RT777 就可以获得丰厚的奖励，转到翻过去。而且现在不止 Aerolabs 可以下载，就连 Steam 都能唾手可得，真的是走到哪打到哪，还不快一起来与神幻想跟女神们一起展翅高飞。我是 RT 女仆，永远不退流行，我们下次见，拜拜。